有哎，哇，爽啊！有被打死，这是地杆，我看到。哇，很大只哎！哦！哟，早安，我龙爷。我吧。那边还有一个白龙，今天我们来到凉粉礁，我们都是第一次初次上，对，然后有个人迟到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约5:30，结果他6:00才到，那我们试试看哦。来 ，Let go。 这水好清哦，然后可以了，是成功上礁。这边吗？哪边？哪边比较好些啊？那边吧。一片绿地。好，来开抛第一杆了。 叫叫叫！有喂，有喂！哇，是什么嘞？ 哦，看到，不错哦，这是地杆。哇！加油！我看到，哇，很大只哎！哦。 拔得起来吗？可以哈。哦，哇，好大哦！这也太大了吧！哎，很大！好重哦！来吧！哇！有位超屌！强！开了！开服了！有信心了，今天不会亏了。对啊。 换一个大米诺斯看看。啊，因为没有鱼，所以拍拍台湾美丽的风景。今天天气真的超好的，那台湾的海岸真的。 今天就这种你，直接爆头了，一只就爆头，迟到好像比较厉害，是不是？迟到可以中大雨。今天第一次来体验这边，各位解读。好，其实大概知道，但就是这样的情况啊。出来看一下路而已。原本只是抱着大鱼的心情。对啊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 好，阿姨请的这个石化洞。石化洞，好了，不然你讲一下要怎么来这边。我们来这边两百焦的时候要联络一下上面那只电话。这个，好，跟阿玲姐，阿玲姐就是我们这位。阿玲姐，我们来两百焦都找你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哪一只电话？09。不要拍我呢，我很难看呐。不会啦，阿玲姐人那么好，打09113883。 OK。 有了，终于，哇！好啦，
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，如果喜欢的话请记得订阅分享按小铃铛哦，谢谢。